大的，都是大的，三个大的嘛。三个大的啊。阿宝吃扬子甘露第一个。阿宝是一般的话，下午5点到晚上的9点半。肉松到了吗？不知道地址的看我主页啊。不太够哎。不够先弄吧，再说吧。来，这是正常版的。你这啥？你要裹什么料？粉儿，裹什么粉？来，快到那儿来看。这裹哪个？快！你要裹哪个粉儿？那边裹粉儿。对，你马上就来 ，OK。奥利奥，来，第一个奥利奥，第二个茉莉青提是吧？对，那个不是草莓青提。草莓青提，草莓来了。第三个呢？第三个就直接是草莓乳酪。肉松啊，带我去拿吧。这是我的，你的让我裹哪？我裹可可粉，可可粉有没有？可可粉有，我今天我裹可可粉要注意点啊，不然吃一大，黄豆粉也去了。一吃一大嘴，啊？一吃一嘴，不能说话啊，说话一嘴。来，第三个，那黑黑的是啥？哪个？这个哎，这个上面黑的是脆脆猪，巧克力脆脆猪。来，第三个是啥？草莓乳酪。哦，对。草莓乳酪。今天草莓有点小啊，因为草莓要下架了。记得口味不？对，今天不记得？记得的。因为草莓有2、3天就结束了，因为大的话基本上裹哪个？黄油脆。黄油脆，好。我要全家福。来，百香果凤梨。百香果凤梨，来。欢迎保持进直播间，我在西安市啊。今天有日式玄米、百香果凤梨的有啊。人家这个全家福还分大小。百香果凤梨是一个酸甜口。哦，这个是啥来着？我感觉少一个东西。少一个。对，我感觉少一个东西。还有这些呢？那你不看我知道你要。椰龙。又来个减脂机。看，你不减脂吗？大哥，你先。这个裹哪个？有。但是裹椰龙。待会我给你裹啊，待会裹一裹。一会儿就过来啊，等一会儿再过来吧。现在人多。你再那个什么呢？下回就知道了。双层更好吃啊。还少一个黄豆粉。不是害怕小的你。双层更好吃。你要是人不够了，你这大。你是一个吧？一个。一个啊。然后后面一个4连珠。好。呀，人都没有问题，这管这么多。来，谁的4连珠？来。不要水果啊。好。现在都这是什么口味的？梦龙的。现在。果料。果料。好。来，玄米的。来，这是玄米的抹茶芒果。还要这？这最爱喝爆款的呀。这是随便果。哎，这是不是就是全家？这个是那个。第三个是啥？玄米果了。吃的时候真得注意哦。第三个。啊，裹了。第三个是抹。第4个呢？第4个杨子甘露。我要从哪边排的队？在这边。排队吗？排队在那边。不是，那我刚才。第几个？这边。因为这边是预定的。对，预定的嘛，那给你包。来。不，来，你是第一个是吧？别让那娃子是第一个，在他后头。哦，你在后头，因为他们前面是1、2、3，他们来的最早。因为他们来的最早，然后先包。我来的时候只有那娃一个人。对，来，全家福要大还是小？小的。小的。前4个是吧？对。果粉裹哪一个？还是我帮你推荐？你就推荐嘛，那不是全家福不是9个吗？对。你就裹就行。
好，我给你裹啊。可以。好，你推荐这个也不错了，你能不能包的时候注意点？我都来上来再偏一点，感觉有点强迫症。来，这个是小的啊。欢迎保时捷直播间，我在西安市北陵区。你有什么忌口的吧？没有？没有忌口的，果粉也没忌口啊。没有。哦，那我就看到果，那就什么好吃果什么，行，可以吧？来，第4个，这是小版的，有大有小。欢迎保时捷直播间，我在西安市哈。对呀，对呀。你这来多少？杨枝甘露走吧，是2个哈。你这大的这个这边这都是大的哈。对，大的。这大的哪个卖的最好？前面6个。前面6个。对。1、2、3、4、白桃花的。来，第5个，还有4个。来，欢迎保时捷直播间，熟的先点关注啊！有什么问题先点关注，联系后台。不知道地址的话，看我主页。阿宝是每天下午5点到晚上的9点半。什么时候卖完？对，直播呢。因为天两边都排两边去了，因为刚刚挺热的，也过来了其实。第几个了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还有2个。这个里头是不是有杨枝甘露？有。你要几个杨枝甘露？要一个。要一个。按这个全家福做，然后单独再做一个那个什么？做一个什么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再做一个白桃芭乐的。再做一个大的白桃芭乐是吧？这个是小的，小的是迷你版，他要的是全家福9个小的。因为我就是尝尝看哪个好吃，下回说。对，是这样的。百人百味。对，百人百味，你尝一下。我刚才问那个完了，人家说不好吃。1、2、3、4、9个了，还差一个，够了啊！来，再包个大的是吧？包一个白桃芭乐大的。白桃芭乐注意里面有籽啊。有籽儿。有籽儿。那要那个吧，要那个什么茉莉青提。要茉莉青提也可以。来，这个是正常版的，这是小版的，是这样的，这是正常版的。介意的话就来大的啊，这是正常版的。这个裹个椰龙吧。行，你看哪个好，那个啥配着好吃你就行。裹椰龙。我这边4个大的。好，4个。一共是一个12，一个39块9，算一下51块9。在哪儿找？在那。对，大家可以现在2个可以排过来。可以往那边排了，往那边去吧。待会那个乱了，因为待会人很多。这样排。来，大的。大的来报口。白桃芭乐。然后果粉裹哪一个？过去了。白桃芭乐的果粉要啥？果粉要啥？好嘞。朋友吹。来，第2个是什么？第2个梦龙榛子。来，第1个，欢迎保持健直播间，没有关注可以关注一下，好吧？努力一张。哎，谢谢姐。第2个梦龙的。梦龙果哪个？另外一个吹。这个是正常版的，介意的话来大的，推荐来大的哦。来，第3个抹茶芒果。没有关注阿宝可以关注一下，阿宝开摊了，宝子们可以过来买了哦。果椰龙的。
再来个芋泥雪糯米的。那这是正常版的，有大有小。生意贼好的，它这边快走吧。有啥馅儿？它有可多馅儿了，10几个口味啊。几个口味儿，在哪看了？哦，在这儿看了，你看。这个果肉粽哦。好，来，姐。一个冒龙镇子，一个草莓奶酪。好的，果粉果哪个？我说黄油的。不黄油。吃不下哦。来这个。这草莓奶，这放草莓会坏吗？不会。加雪糯米。加雪糯米，这个加雪糯米是吧？加一份，加一点，加一点吧。加一点就行了。来，这个是草莓的。哦，因为你后来排队少一点的，现在就少，你晚点的话人就多。我脆脆。2个。对，可可粉。可可粉啊，你注意点啊，吃的时候注意点。加雪糯米了。加一口。加一口啊。也有草莓是吧？问一下，这预定款是啥意思？啊，预定是在群里，咱们群里。哦，在群里边。来，第一个是，第一个是啥的？我是说第一个刚才。27是你的啊，我付的。来，3个是吧？对，杨枝甘露。杨枝甘露。中间第一个谁包的？一个上面是那个全家，第一个是全家福是吧？不是，第一个是那边。对。抹茶是吗？这个多少钱？杨枝甘露加抹茶的是吗？哪个？绿颜色的是抹茶吗？抹茶的。今天草莓有点小。这个果哪个？果奥利奥。来，白糖芒果。第2个。欢迎宝子进直播间啊！我在西安市，宝子们阿宝出摊了啊！没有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。阿宝是每天的下午5点，然后到晚上的9点半，什么都卖完，什么都结束啊！这是正常版的，有大有小啊。这个是12的。这个果哪个？国粹。果粹。第3个。果哪个？叶龙。果叶龙的。3个多少钱？3个的话是36。12一个。这是茉莉青提的。这个果哪个？果叶龙吗？我的那个吗？对。我看一下。果叶龙，果脆脆。你是4连珠啊？果叶龙。果叶龙。来。多少钱一份？这边有菜单。第一次吃吗？一个茉莉青提。因为我怕一个脆口，白到发了。果粉果哪一个？这是小版的，薄脆。咱们分别果2个果脆。好，来，这是小版的，有大有小啊。来，再包2个。还有一个白糖芒果吧。白糖芒果。欢迎宝子进直播间。来，你们做3个。我要3个，我要一个抹茶芒果，再要一个百香果凤梨。奥利奥，然后还有一个呢？抹茶草莓，马上。做完就小的就送了。芒果19.9块。凤梨，还要一个。还有一个，但是这个果脆。还有一个什么？青提是吧？你国门选好。一共多少钱？34。一个抹茶芒果是吧？抹茶芒果，一个草莓脆皮，一个百香果凤梨。好，一共34，3个大的。最后问一下，它这个是4连珠吗？对，这是4连珠。小的有单卖吗？小的不能单卖。我都是果这个奥利奥啊。果奥利奥啊。
好，钱发了 ，OK。没想在直播呢，直播把它关掉了。草莓青提哦，这是草莓青提，哪家草莓的？没有籽儿吧？今天没有，有一滴。没有籽，没有。吗？这个不是，这个没籽。奥利奥啊，阳光玫瑰会有一点。这个没籽。这是云南的水果。对。但是不如阳光玫瑰甜。阳光玫瑰还有一个味道香。还是4个中果奥利奥。4个都奥利奥，来的正常版的。这个也奥利奥。来。4点猪。是大的。大的哦。杨枝甘露、百香凤梨。可以给我2个手套。可以。可以。杨枝甘露果粉果哪一个？都果奥利奥。收果薄脆。一个袋子绑的。好。第2个什么？百香凤梨有点破。观音宝子镜子，然后把它先试好。要吃麻糍的宝子的话，你们可以看我主页上位置。阿宝是每天的下午的5点到晚上的9点半，什么时候卖完什么结束。凤梨果什么？今天的口味的话有百香果凤梨的，日式玄米的。今天家里来人了。来。还有抹茶芒果。抹茶芒果。还有白桃芭乐。哦，就是还有一个白桃芭乐。还有一个白桃芭乐。来，第4个白桃芭乐。阿宝在西安市哦。你还别忘了区别的是啥？加黑的。加黑的是抹茶配奥利奥是最好的。来。4点猪选个。下一个是你在前面这个行。哦，行，那你先做个。做个抹茶芒果。来做正常版的，有大有小哦。白桃芭乐是白色的啊。正好是白的。果粉果哪一个？抹茶芒果的。奥利奥。奥利奥这个10块。我们可以点了。大家稍等一下下。来报口味。杨枝甘露。你们是大的小的？小的全家福。全家福。这些小孩多吗？不是没都想尝一下。都尝。抹茶。确定是。它对于小孩多的时候会这个。奥利奥。啊，全是奥利奥。好。抹茶芒果的。果的东西这2个不要。对，这个不要，这个不要。这是可可粉。其他反正你看都是。行好。梦龙真脆脆。梦龙榛子脆脆。来，欢迎宝子进直播间，把它先试啊。梦龙。梦龙。还是不2合1。还有一个芋泥奶酪，你随便弄。芋泥奶酪。最后一个你随便整。好。你这次那抹茶草莓加了点那个啥嘛，加了点芋泥嘛，要不加一点糖。好了。做2个大的。来。那个全家福小的。来，要什么？就有忌口味还是有忌口味。它那个果粉不要这2个，不要肉松和樱花粉。不要肉松和樱花粉。来，第1个要的全家福9个小的啊。
欢迎宝子进直播间，阿宝在西安市哦。啥不过敏吧？要吃麻糍的宝子的话，你们看我主页上有位置，阿宝在西安市北陵区。就这个，这个是来，没有关注的阿宝可以关注一下哦。这个是小版的啊，一盒的，有大的有小的，介意的话就买大的，小的话就可以尝到不同的口味，下回就知道买什么了。因为口味的话有酸甜苦咸，对，小的是19块9 4个啊、没敢上，对，咱这边人不太。本来我是酸甜苦辣都有的。夏天了吧，清新一对点。我差多2毛，都1毛钱。我那备点1毛钱的那个，谢谢大哥打赏。来，哥，没关系，现在1毛钱也是爱的，发的是清新还是？所有的水果都有吗？哪个？开心派对，开心派的今天没有，今天没有吗？有的是玄米的，开心派的没，昨天有，昨天都今天没有是吧？今天没有。做那个，太多了，他做不出来。你们这备料要备多久？ 700对，才上10分钟才下。这个小版的是这样的，因为奶酪它要捣3回，然后糯米皮要捣3回。因为都是手工的，都是手工制作的。房都不用去了。现在肱二头肌都老大了。现在啊，都想尝哪一个？全家福，就买这种的，啊，就买这种的，因为口味太多你也尝不过来，哦，因为我们家的话口味有10几个口味，再差一个，哦，还有一个。我说2个1个的。 10几个口味啊。前面来一种口味。奥利奥，再撒点叶龙。来，我要那个大的罐。大的、小的。抹茶草莓。大的。加点芋泥，是吧？全家福是9个，39块9，抹茶草莓加芋泥啊。不能粘到任何上面，要不然全是第一次吃的不推荐吃抹茶啊，因为抹茶偏苦。因为我是个南方人，因为我们做的抹茶比较苦。他们说不是做的。啊。好。放这个薄脆，这个，好。来，姐，大的是那个抹茶青提，加什么？还加吗？加点玉米吧。加点雪糯米好吃。他那个是不是要？我要这个加一点，不要钱。姐预定在排队。加雪糯米好吃。我意思提前预定在这排队。加雪糯米好吃。就是还没预定过的。加芋泥。然后你们一起做2个，然后你我要一个茉莉青提，要一个草莓奶酪的。好。这2个是24的单子。跑腿的单子。哪个？等一下，哦，我知道。哦，还是这个。2个24吧。谁叫的跑腿啊，宝子？他因为当时加一你加一整份的话，24吗？2个？对，24。蓝莓香盛。大的小的？大的。还有个梦龙。芒果不过敏吧？不过敏哦。对，4块钱。果粉。它是椰蓉。一边是预定的。来，椰龙。椰蓉。梦龙果哪个？果奥利奥的哦。还有一个抹茶草莓。还有一个抹茶草莓。这个梦龙的果茶。梦龙的果什么？好，到，打电话。梦龙果哪个？对。是吧？冻粉很好吃。梦龙果这个。嗯，对。还有个抹茶草莓。它这个得多长时间？3分钟。少加点芋泥，抹茶草莓。好。
有抹茶今天又做少了。啊，我才加抹茶草莓啊哈，对，抹茶又少了，又做少了。草莓现在有点小，买多大的？哦，这个果粉也好。对，就这个吧。这个好，来，茉莉青桔梗。像你是跑腿哦？对啊。来茉莉青提，还有一个草莓，上面是好的。欢迎保持镜怎么样？我在西安市啊，这个是正常版的。今天手上咱们推荐买大的，大的吃得爽啊，发了一个粉，吃就吃一个。来跑腿的做一下补救。给我哪个？这2个都是这个。这个奥利奥啊，八姐姐自己来了。他来了。草莓的，我以为他要叫跑腿，他自己来了。 2个是24吗？是吧？是24。让跑腿的做一下。嗯，跑腿是什么？它2个大的，一个7连珠。大的是什么？大的是草莓和杨枝甘露。杨枝甘露。欢迎保持镜怎么样？二宝在西安市啊。这个是正常版的。草莓现在是小，可能没之前好吃。哪天来的话，帮忙是跟打仗一样。果粉你看得了的，好它是要带走的。带走的啊。来，第二个。没有关注阿宝的可以关注一下阿宝。不知道这个是什么的话，你们可以的话在直播间可以看一下。做上3个或4个，然后再做一个这个，你们等一下。OK。要不然等着谁咱能双拼不？可以。可以啊。双拼要贵一些啊。 16的，啊，我们的双拼是16的。对对。双拼要贵一些。那我没事，我要你们有知情权。对。说一下。我就先问一下。好。然后，这是它7连珠的口味。大袋子在哪个箱子？大袋子在里面，对，那个箱子里。你给这个帅哥肉点吗？没有关注阿宝可以关注一下，阿宝在西安市。来，你要哪个？到你了，大的小的。白头发了。来，白头芒果。那你们的是大的小的？我要一个大的，一个4连珠。一个，这人买俩，我们过。你们看一下果粉啊。啊好。今天这个是可以那个红豆粉今天没有啊。大的只有奥利奥的，然后小的这是7连珠的哈。每次是这样。你先不行。做完吧，待会乱了，我也不知道。哦。我拿勺子是吧？对。对不起，算了。这是7个的。那4个已经是了。对。这个的话就是7连珠。7了啊。好，7了。老板预约是这条队了。是。对。来，小的是7连珠的哈，白头发了。现在做大的啊，有大的有小的。这个是大的啊。果粉是啥？果粉果啥？果粉谁？你们吃的，来，到你了。杨枝甘露大的。我的那个杨枝甘露里面加点草莓。
加草莓，大的12毫。然后小的要一个40毫的。加草莓是吧？加一点草莓是吧？对。够不？够了啊。一半一半。不过这个草莓色确实不如之前的好吃。掉了咱就上。哦，来，裹哪个？小的4元猪。跑腿的好了啊。裹哪个？稍等一下，我给你把它打好。奥利奥。好。小的那个一个要抹茶草莓，然后一个要那个蓝莓。蓝莓的，对。抹茶草莓，抹茶青提吧，综合一下吧。可以。啊。反正第一回去你推荐看哪个？推荐啊。然后第二个要哦，你是第一回吃？对。那我不推荐这个。这个很。